那给各位看个东西啊，这个叫做 CBS， 哦，这公开的哦，公开的。各位呢，你可以上我的 PP 去下载来看，是元大的。那它这个 CBS 啊，CBS 是这样子，我们来看一下，从最小价格到最高的，你看一下这边这边有很多然后这边是它的年期，那这个数字这个数字呢，它意思说，你只要花这些钱就可以买一张 CBS。那买一张 CBS， 它的净值呢，大概都是多少？都是10万。所以呢，你可能花个400块有10万块，花个1000块不到有10万块价值。那400块有10万块价值，相当于250倍。你有250倍杠杆，这么夸张的杠杆，但是没有250倍杠杆的风险。400块你就赌吉元一个春天，这9个月吉元只要喷出去，对不对？这种喷有时候它的倍数很夸张，我们有看过那种喷200-300倍的。这些钱有多少呢？这些钱对你而言，你自己想想看你过年的时候，你的刮刮乐有没有刮的比这些多？然后呢，这些价格目前还不一定很便宜。那有一天它可能变得超便宜，哪一天呢？就是在崩盘那一天，它就会变得很便宜。那除了崩盘那一天变很便宜以外呢，有些标的呢，我们还可以来做什么？我们还可以来做动态避险。那什么叫动态避险？这个化汉5呢，它就是一个适合做动态避险的标的，就是我们可以买 CBS， 然后呢用期货来做这个动态避险。动态避险就是你就上面空在底下补这样子，上面空底下补，上面空底下补，就这样子。各位 ，CBS 顶多就归零而已，好不好？不用担心400块钱归零你不用太纠结，顶多归零那有没有可能常归零？对，常常归零但是你至少有很长一段时间可以陪着它，有可能走一大段行情动态避险我觉得很好玩其实我是没时间的，不然我真的觉得动态避险真的是，各位你好好学，它是一个不会让你赔钱，动态避险会赔，就股票没动，好不好？所以动态避险你不能选台湾大这种牛皮股，除了这种牛皮股以外，其实很多都很适合做动态避险。那动态避险就是你可以做无脑当冲。什么叫无脑当冲呢？就是你根本不用看盘，早上出门前把那个买卖的价位全部挂出去，你就出去游山玩水，回来再看成交就好了。那你一边爬山，你也可以一边看成交，有成交你还可以继续挂单，没成交就没事。这是动态避险